能啊？你随便丢，可以吗？真的呀？这个体型还算比较小哈，大的可以长到胳膊这么粗。哇！捏紧，用力，对，对，别亏啊！你别亏了。上鱼，上鱼！一个胖头鱼，小小的。哎，我是外地过来旅游，想钓钓鱼，能啊？你随便丢，可以吗？真的呀？开车路过一片池塘啊，看到有一些人正在钓鱼，然后就过去围观了一下。那其实这个鱼塘啊，它也不是对外开放的，只是几个朋友呢来老板这边鱼塘钓鱼。我跟老板商量了一下，说我大老远过来，能不能破例哈，让我去玩几把？老板说没问题。我操！哇，看这个尾巴有没有像一个毛，所以它又叫毛尾虾虎。这个体型还算比较小哈，大的可以长到胳膊这么粗。我用铅头钩钓的时候，几次都刺不中鱼，因为这个胖头鱼它的嘴巴这一块非常的坚硬，而且我这个竿呢也是有点软，如果是用硬竿呢，应该是要更好一点的。哟，上来一个，哇，这个大，这个坑里也有，这里也有。对。OK， 中，哇，这又是一条，哇，这条大，差一点掉了。看这个小虎鱼的肚皮，有一个吸盘一样的鱼鳍，平时它是浮在水底的。这嘴巴，这头，萌萌的大头，这牙齿是非常锋利的。能看到这个尖牙。非常锋利的牙齿，很凶猛的一种鱼。我操，中鱼，刺鱼，快速回鱼，哇，耶！换了一个 ML 的竿啊，比较硬，中鱼以后用力大力刺鱼啊，迅速回鱼。它的嘴巴真的是非常硬，我现在在一个3.5克的铅头钩还没有完全打进去，只能说是卡在它嘴巴里。如果说我松了线呢，它可能还是逃走。所以钓沙光鱼真的对于钩签的锋利程度啊，对于竿的硬度真的是很有讲究，非常赞。这是我用路亚铅头钩钓到的第一条沙光鱼。上鱼，一会这一条小一点，打在侧脸颊上，不算很大。上鱼，小小的一条，走，这一条还可以。上。看那连盖儿，啊，看连盖儿了。刺鱼不中，把尾巴咬掉了，然后也被咬掉后半截。中，这光线下非常的美啊！
哇，这一条还可以。又有一条，漂亮。哇！又上了一条哈，非常可爱的胖头鱼啊！你看它全身肉滚滚、肥嘟嘟的，非常的美味啊！不管是红烧呢，还是说炖汤，都非常的棒啊！我这铅头钩直接打透了它的头顶。那今天下午呢，我已经钓了大概2-3个小时吧，收获还不错哈，大概钓了10几20条。而且呢，因为我用假饵嘛，钓到的体型呢，普遍还是比较大的。今天用的这个0.8号的 P1 线呢，还是不够结实啊，所以断了几个铅头钩的线啊，跑了鱼。下次再来钓就有经验了。今天呢我也钓得差不多了，我们差不多收拾东西，准备回去。那我们把这个考虑一下，怎么把它做来吃吧。宝宝，我们今天中午吃鱼啊。这是谁钓的鱼？这是爸爸钓鱼啊。爸爸钓的鱼，对不对？钓好多好多鱼。是啊，想不想吃？想吃。送到汤里，给妈妈给什么？她抱着那袋面，今天就是给你煮面面吃啊。哇，我们做豆腐汤面，好不好？这一个比妈妈礼物。哦，这是给妈妈的礼物啊。哦，这条好大条哈。这有点大。这个。关注光哥，看更多有趣视频。